我 maaf ganggu Anini。啊，我迟到了哈，比较晚到哦，不然通常是很早到哈。一做技术，妈呀，叫在干嘛老那么个技术？你在哪？哎，那你窗帘让我太暗了。你嘛ang ni hagura？你嘛讲你喊那什么哎？好，各位同学先准备好。在技术玛雅，玛雅，你一个人的意思吗？你一个人吗？对。哦，阿外姑一张艺术，你没有朋友吗？在这个学校里面，技术自在。哎呦，kapatainiin kuwidang numiso. Makaput kita minanam tusuan pangzah hangu kaput numiso。你可以邀请你的同学一起来学我们阿美族的语言尽量一同来学习，这样是很棒的。好，金马瑶，好，几年级技术金马瑶？马瑶6年级。金马6年级哇，阿米斯金技术多呀哟。Miskin tuh初几年啊呀？米哈赞，你今年要考初几对不对？哈一。哦，好，哈一哈，跟着我念哈一，哈一，哎，好棒棒哦！好，先来，我们就先上课哈。Pina ai Rumiat Anini， 今天是几号呢？可以告诉我吗？马瑶，今天是几号呢？法路。希望，法路。希望法路。就在。很好。马耀，你好棒哦！好。Saka mu'tab afulat anime。哎呀，老师的月写的很像，还真的像月亮哎弯弯的Saka mu'tab， 但是仔细看的不顺眼。Saka mu'tab afulat。我在直播教学，忙不动，有什么问题吗？我要问说是哪一间医院那边有写。陈就在这个出去陈定西还是我也不会熟那个。喂。Mu'tab afulatri saka falu hau arumia. Nian falu arumia kita ini 是8号吗？对。哦。Melawan hau mayau。10月。哎。ri。发露就是什么？
八八，阿弗拉，阿，弗拉嗨，弗拉，这样，我的这是10，哎，对，哎，不是，阿鲁米阿弗拉次月，对不起哦，我把它完整写一下哈。是素人主任上来帮你开的。没有自己开的。好，可能比较觉得要。我的弗拉萨嘎法鲁啊，法鲁啊，鲁米啊，妈妈喂都好。再跟我们唠哈。Mama lau hao mahaan, manang nangai tu numiso。这样有看？嗨，好。所以今天是10月8号。Sagatusa ala libayan，第2个礼拜，星期2的意思。好，好，没关系哦。星期2怎么讲？Sagatusa，礼拜。哦，要用怎么？Sagatusa礼拜，星期拉礼拜呀，星期礼拜都可以哦，哈。好，哎呀，马耀你好棒哦，你有父母มี星星古父母努米数，你的脑袋有在思考，好，好，你忙kita hari ini， Urizen aku kuning好，我擦掉了，好？好。你马瑶，晚上很好。我们鼓你马瑶，早上很好。我们鼓你马瑶，雨伞我们鼓你下雨我们鼓你晴天好。Umangku nih, mama lau多好。好，我先把彩虹掉了。彩虹，好，中文都说对了哦。看看哦，还有没有？Umangku nih， 房子麻烦啦，技术你什么帮助？你会用主语吗？这当中你有没有会的？有没有？Anu nupang sah aswal。如果你用主语的话，这当中 irahau kafana anu misu
有没有知道的？Irahaw ka pa na ano miso？ 都没有关系哦。你要记住一点，就是说，星系现在给你的这些将是你要记住的什么单词哦？单字。嗨，一定你一封还说好，我这里给那单词好。Ukafanaan numita bangsa awawa kunian 啊，这是我们阿美族的孩子必须要会的哦。好，anu mafuki kisui， 在你的生活里面，用到的。台，awai pinang。好，如果我们阿美族在这个生活当中都会用得到的东西，但是不会用自己的族语说出来的时候，我们的生活非常的空虚，在好，是不是这样？好，好。那我们的麻药刚刚说，在一个巴那个古多诺呀，多诺邦扎阿苏瓦。这当中，Irahaw ka pa na ano miso mayaw？ 这当中你有会的吗？努邦扎有没有会的？Unyan一，麻烦那举手。不会。都还不会，对不对？都还不会。好，我们现在用念的，你用去记忆啊，因为你刚开始你不认识族语的字，没关系，你先用什么？就像听音乐一样，用这个音律去记忆它。好，Uma angkuni， 这是什么？好，星系一定会问 Uma angkuni， 就是这是什么 ？Uma an 是疑问句。就是什么？好，古尼这个这样了解好，好。马耀，乌马安古尼，你用中文回答我。乌马安古尼，月亮。很好。那请系现在用族语告诉你。你会拼吗？法鲁啊，很好。你敢说，星系就对你有信心啊，就怕你连说都不敢说，这样我怎么办？好，星系告诉你哦，月亮有音节的哦，你要记起来，夫拉。比那古音节，比那几个？杜萨，嗨，杜萨古音节，弗拉，嘟噜，弗拉，对，两个音节，弗拉，答对了。这样是不是你听到的就是两个音？弗拉就两个音嘛，所以是两个音节。好，乌马古尼早上。哎，今晚古带你爱多？今晚古刚刚弄没说？Panganganan hamai？ 今晚几首？二重。是啊。今晚几首？技术卡库。哦，在好吧，这哦，技术一大关呐，你没有跟我打招呼啊？星星不知道你来啦。爱好，好，爱护星星。嗨，只在呀，给叔叔啊？你一个人吗？哈伊。1、5，哎呦，
我今天终于看清楚你了耶！从去年到现在，那个画面，醒熙的眼睛近视眼很严重在干嘛了？现在妈嫩嫩的了吗？技术好，老师一次讲2个哦。妈妈唠，看见，妈嫩嫩也是一样看见哦。好，非常好，好，我们的soal马耀都有一个什么样的精神？很好的学习精神哦，因为你会回应我，你回应我，我就有信心说，哎，我讲的话soal跟马耀都有听到哈。好，我们继续下来哦。乌曼古尼马耀，早上。好，乌曼古尼soal。太阳。哦，好，那你们2个的答案我都写出来哦。好，早上，你马耀跟他说了，马耀说看到鸡蛋会怎么样？看到鸡蛋就是什么？早上，答对了。但是我们的soal他说什么？太阳。没有错的人哦，没有错的同学哦。看到太阳，哎，这个太阳看起来就是早晨的太阳。当然是早上了，早上怎么讲？早发，来一次，早发，嗨，对，真正它也有名字啊，它是什么？鸡蛋，嗨，嗨，来，我们一起念鸡蛋儿。鸡蛋，很好。乌曼古尼，雨伞，很好，这是soal讲的哈。好，马优，乌曼古尼，雨伞。好，你们都是雨伞哈。好，那我们的主语怎么说呢？来，几个音节都是我。林奈，比那古音节，比那，杜萨，嗨，我们的数字呢，尽量用我们的主语哈。好，米迪里呆。醒熙现在给你们的这些东西都是要考的哦，我小声透露秘密哈，这个都会考哦，所以你们的脑袋要记起来，知道吗？好，李奈，阿努马乌拉，我们会用到李奈吗？马乌拉是什么？马乌拉是什么？雨天。嗨，答对了。下雨的时候，我们会用到李奈，对不对？但是太阳很热的时候，我们会不会用到它？阳伞，对，还是一样会用到它，所以它很重要哦。醒熙都不管了，反正有雨伞用就可以了哈。有李奈可以用，管它是雨伞还是阳伞，它可以遮住我的头就好了。好，乌曼古尼，衣服。很好，我努邦扎。
anu minta bangsa? Riku.哇，你们身上都有礼物，好，会抖音吗？站抖音，礼物， Riku. 技术奥义，礼物， Riku. 不会懂。一定要讲礼物，礼物也可以，了的礼物也，嗨，你要记得，它就是在那个一的范围之内哦。我们绑架的孩子一定要会讲哎，回去要练习哈。礼物，再一次， Riku. Riku. 哎，非常好。哎呀，刚刚我们有讲到说，anu macida, anu maura， 我们一定会用到什么？ Lina. 来的就是李奈。哇，你看，我们看到了什么？就是刚刚提到的情境哦。这个情境，它当然也有它的名词咯，就像我们讲的下雨。曼哈罗邦这里下雨哈？谁讲的？谁讲的？马乌拉，今嘛古苏马来那啥呢？两个人都有讲哈，你们两个人都有讲对不对？很好。马乌拉，你看吧，这个时候又用到它了。马乌拉，几个音节3个。 Ulu. 嗨，吐露，哇，很棒哦！等一下我们念数字哈。马乌拉， La. 讲一遍。 Maura. Maura. 嗨，这个喉舌音是跟这个乌是在一起的哦。马乌拉啊，马乌拉伊达木安呐。你们那里有下雨吗？如果没有，你要说主啊，主啊， Chua. sa ai cả urat sa ai cả urat 来跟着我讲 Cha ai ka Ai ula. Maura. 嗨，就是没有下雨啊。好，我再一次哦。Maurat itamuanan anini， 你们那里有下雨吗？Maurat itamuanan 就是你们。好，再一次哈，注意听这个词句哦。Maurat itamuanan 好。你们那边有下雨吗？ Tua. 嗨，很好。主啊，在爱嘎乌拉。好，大家一起讲。主啊， Chua. 在 Tua. 爱嘎乌拉。 Za Cha ai ai ka ka ula. ula. 好棒！好，你们两个好棒。好，我们鼓励。 U. 高山。好，高山。Masa chỉ số áo? U. Tu. U. U 哦，U 你啊。刚刚我们的那个麻药说高山，手里那一段号，那个说哦，你不是会讲鲁邦扎吗？好，没关系哈，你讲到的是上面的风景哈。好，上面的风景我们马上就会讲。好，
这个重点是鲁督号，鲁督不能怪你们哦，因为是这个图片的关系，你们都有找到答案哈。鲁督几个音节？鲁。不上，嗨，我讲错了哈，你们要注意哦。有时候星系也脑袋也是会怪怪的哈。应该是歌的音才对。嗨，都萨古音节古啊啊哈，鲁动，好要记住哦，这个都很重要。好，刚刚我们的苏奥说什么？Umangkuni malazada itu。Umangkuni，嗨，雾也好，云也好哈，对不对？Manhanita，帮扎。好，我们念念看哦。Kadit， 咖咖喱，喱，很好。Kadit， 咖咖喱，喱，好。Umangkuni，看得出来它的重点在哪里吗？彩虹，答对了。爸爸拿kamu harus semua itu 彩虹，哈奶奶会不会讲彩虹？最难讲哦，我跟你们说，彩虹最难讲呢。但是呢，我们一定要会哦。Anu miskin 情绪要透露哈。Anu miskin 就是考试。Maalaku tilu ni itu yo， 考试的时候他会被考到哦。小小声，我们不要给人家听到哈。好，曼航谷彩虹呢？来，它这个是大写哦，你的。一个，好，你看哦，它只有就一个彩虹而已，结果呢，它的字好长哦。滴露你一乐，滴噜你的一乐，滴滴噜你一滴噜你的哎，好标准哦，记住哦。滴露你一乐，为什么它这边是用大写？因为呢，它是介词来的哈。对，只要是这个文字是过介词的时候呢，它通常都会用大写哈，或者是它有特殊的一个意思在里头哈，它有它的意义在。好，要记得滴露你一的。Uma angku tilu ni idak， 彩虹，好，很好，要反应我哈。好，快好了，快好了。Uma angku ni mayau aji， soal，Uma angku 房 ni， 子，房，嗨，麻烦看kamu tunu bangsa。等一下要考试哦，麻烦拿kamu tunu bangsa， 你们知道主语的说法吗？今晚古麻烦拿爱，谁知道？在爱个烦那嘎古，你们要回应我，在爱个烦那嘎古，海跟星星，
好，我们试试看哦。假设你不知道的情况下，你也一样要试着回应我，用主语回答我哈。在爱嘎法那或者还跟信息。好，说奥麻烦呐，艺术度呢？ rumah 哦，好棒啊！好，马耀，Uma angkuni Dafanangka. 哦，在爱嘎发那嘎库哈，还跟星星？不知道，老师我不知道啊，很好。刚刚我们的数奥给我们答案了哈。鲁马，好，很好。乌曼古尼苏奥阿吉玛瑶，我叫到你们的名字了。乌玛安古尼，星星晚上星星哦，星星，好。伊拉好古诺邦扎，有主语的吗？还跟星星啊，你不知道你就回应我说还跟星星啊。好，我们的马耀有说星星哈，马阿尼诺邦扎古星星啊，奶奶，哎，is。来，刚刚是鲁玛两个音节，那这个呢？星星是 fu is， 来跟着我念 fu is。 fu is is 好，我们重来哦，记住哦，这个久不离十。Ano miskin kamu maaala kuni sasa sekingan， 所以要牢牢记住。好，来，我们复习念一遍哦。弗拉， Fula 鸡蛋， gila Gila 早上的太阳，the fuck。 lava Fa 是早上的意思哦。好，李奈， linai Rico， ligo 一个嗨，好，马乌拉， maola 很好。主角是他哦，鲁杜克， duduk 嗨。今天我们的这个系统非常好哈，你们一回应我，你们的声音够大，你们的画面就跑出来哈，老师好感动哦。好，曼兰古尼，嘎地地很好，曼兰古尼， diluni ida 一的好，好，曼兰古尼， luma 鲁曼很好，曼兰古尼， fu is 我 is 好，为你们两个拍拍手。但是呢，请记现在要做什么呢？我看一下时间哦，因为我怕我没有还有20分钟，还有20分钟。好，你们有时间号，有时间号，因为我没有设定的哦。我们今天学几个字？告诉我， 10个真的吗？三罗邦在喊你的好吗？ 11 11啊，好，我们用绑架的数字哦，只在 da 12 bisa 10堵路 dulu 18
18对， 5 6 6 嗯， 7 7 嗨， 8 8很好， 9 7希望， 10很好，大声哦，要有自信哦，希望， 7哎，希望， 7对，莫得，莫得，我的嗨，沙包自在，茶包子在就是11，好，稍等一下哦，哎，有没有看到很可爱的金马吉拉？猫头鹰猫头鹰 Manang ko suwan upang satu mau头音和奶奶，麻烦那的。星星啊，这个猫头鹰只是要让你们讲数字哦，但是我们绑架的名字叫它是阿公。阿公公有没有听过猫头鹰的声音？公公。哎呦，老师很适合模仿的。对，猫头鹰的叫声就是公公。结果呢，我们的名称居然也叫它阿公，好不好记呀、很好，好。比那个猫，比那个阿公一点呢？比那就是多少？所以现在呢，我们的几说啊，我阿妈要好，把双人家过还买，比那个阿公只在。在哎，我们翻过来哦。哟，我们老板好，好，要讲没有，一页一页看哈。刚刚是只在古共，整句不能漏掉哦。比那古共，杜萨古阿公阿公哎，共，阿公对，好。比那古共，嘟噜个阿公咕咕嘟噜咕咕对，嘟噜咕共，好，很棒。是看上面的，比那古共， 18个阿公阿公嗨，那ayah kamu? Pina Lim- kukung. 5个阿公阿公 Wah, mana ay kamu kira? Pina kukung. 6个阿公 Ya. Pina kukung. Pina kukuk. 手心好吗？算算看。好，我们回过头来哦，回过头来哦，回过头来。Pina sa kamu kya tukong? 6个阿公 Hai, 6 個阿公。呢個7个7个阿公 Pito. 个阿公嗨，好，来数奥来。比杜古那
阿公，阿公，阿公，嗨，比度古阿公，很好，好，伊拉虎好吗？马劳尼达，哎呦，越来越多呢，伊达lao，法律阿尼尼，法乐古，法律个阿公，公， ya, Mafana kamu kira katusa? Pinaku ni, aku, maharaku falo. 西瓦个阿公， Mafana ay kira. Ci, mayaw. Pinaku kong suaw. 西瓦古，阿公，好，希望是吧哦。哎，啊，对不起，巴德拉不是星期的错，是希望哈，希望不公啊，对不起，属奥哈。mau lawan hamai, anu iraho kira, pina gogong. Pina gogong 是在头上落是吧？礼吗？要这样算。法律西瓦，没得，嗨，没得个阿公，阿公，在顾阿公，阿公，阿公，嗨，好棒哦！好，现在呢，信息要 Miss King 一旦完好，11个答案对不对？一人5个。好，今晚过呀，几数奥过呀好，今晚要过呀好。我们按鼓呢，我用中文写哦。不是，我用贴的。哎呦，真是的。好，我们轮流哈。马耀，我们按鼓呢？弗拉，弗拉，我们按鼓弗拉。用中文告诉我，弗拉是什么？月亮，哦，好。几数奥都有，数奥，我们按鼓呢？我们只要一个就好。吉拉，我们按鼓鸡蛋。太阳，很好，信息，kiriman lo信息ko Cidal好，好，得分。Maya, umang ko ni? 林奈， umang ko rin ay. 雨伞，很好，得分。噔噔噔噔。好，再来呢？几数奥都好，umang ko ni? 鱼骨， umang ko riku? 衣服，哇，我很忙呢，我一直找答案呢。很好，好，姐，马样我忙过你。马乌拉，嗨，马乌拉，妈妈安马乌拉他呢？马乌拉，妈妈安马乌拉。忘记了。好，我知道了。好，继续哦，我们给他念完。好，继续奥多，快点。罗豆，嗨，我们过罗多。高山，很好，好，继马要多。我们过你。嘎地，嗨，我们过嘎地。云，想，云，好，很好，好，剩下。继马给。继数奥。比如你的，我们。彩虹，哦，很好，得分。好，记下的。我们过你。继马要。鲁马。
家。嘿，得分。好，最后一个几数哦。Umang kuku is。嗨，Umang kuku is。星星。太棒了！Aray hanggang mo may pilitay. Katumireng. Katumireng. 请起立。Katumireng. 好。Aray hanggang mo may pilitay mintaong. 妍妍怎么回应我？阿赖星星。阿赖星星。嗨，Arayum。阿赖 you。yung Arayum soal Arayum Maya.